大家好，和平精英菜鸟如何存活纪录片。下哪？我跟你就这下面这屋。哇，还是这熟悉感觉。现在这窗口都是不防盗，这还不少嘛，这么多死不了了吧？再找找就是你了喽。嗨，哎呀，走火喂！你那么难受，放心，你的枪都是我的啦。哎，那人来了嘞！不要过来！你看不听我都说了，会走火的。死了2个喽，还不走？才那么一点点，我看还得找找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哦你个！哎呀喂，我去你的！这系数可以啊。哦，到了我。好像都没了哦。跑得挺快嘛，小弟。好像倒地了，出去看看。有一个人啦，让你跑。赶紧上车。你干嘛？看我的！这也太快了吧！厕所，这是？我靠，跑了！
赶紧去安全区。应该可以赶上。哎呀！兄弟，还好有你，不然就补一补自己。OK，let's go，行动！我天 ！If you and me， 去你的！赢了没白打了。OK，下期见。